為咗提升及確保配藥嘅準確度以及效率，減少病人嘅輪候時間，香港浸信會醫院東九龍醫療中心新設全港首部 Drug Station 智能機械藥櫃。首先，藥劑師會經由電腦系統接收由門診及各專科中心嘅醫生開出嘅電子處方，並進行複核，再將已複核嘅電子處方傳送到 Drug Station， 由 Drug Station 嘅機械秘執藥，配藥員只需喺取藥台取出藥物，並貼上藥物標籤，再交由藥劑師作最後檢查。完成後，藥劑師會將藥物交到病人手上，或者經由氣動運輸系統將藥物直送到各專科中心。病人無需經藥房，就可以直接於應診樓層取藥。透過 Drug Station 嘅輔助，整個配藥過程嘅時間得以縮短，更可以減低藥物誤配嘅風險，提升病人嘅就診體驗。